手受伤了，脚上尾巴受伤了，今天懂了，把它做成叫花瓶，这是左手好漂亮，像个小猪一样，今天懂了，把它做成欢乐车，身材又好，大家受伤，昨天淋雨做了内伤，这是武力，中暑很早，吃了太多，像猪一样，怀孕没有水到的，漂亮，超级色，又一流上边的红了，白飞发亮，都黑吃，这个身材好，好窄了，有点好，室内温度29度以下，中暑没有中暑，我们这边温度35，几乎连连中暑，这中暑，这个中暑被晒伤了，看不下去，窄了，有点花，有点圆，有点增加。加点酱油，加点盐，再点当脚心按摩一下，更入味。这里漂亮了，不能多料酒，不能多辣椒粉，太胖了，对下雨都好香呀。拍的漂亮漂亮的我，还得整整齐齐，沾点这个酱料更好吃，更香。